应付职工薪酬。Hello，各位视频面前的小伙伴们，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九章职工薪酬及借款费用的学习。那么这一章呢，顾名思义，就是一共有两个章节，第一小节讲的是应付职工薪酬有关的内容，第二小节主要讲述的是借款费用。那我们来看一下考试大纲的一个要求。按照2021年考试大纲来说，它一共有5点要求，其中前4个都是要求大家掌握，包括职工薪酬的定义和内容、职工薪酬的确认和计量，以及借款费用的范围和确认原则，还有借款费用资本化期间和资本化金额的一个确定，这都是大家需要掌握的内容。那么另外第5个，熟悉借款费用应予资本化的借款范围啊，这个不是做重点掌握的一个内容，大家了解即可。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本章的一个概述。那本章刚才给大家说过，一共分成2个小节。第一小节主要讲述的是应付职工薪酬。其实这一块呢，在初级会计实务里面已经大部分的给大家提到了。那这里呢，我们主要针对辞退福利，还有一些其他长期职工福利，稍微讲一下。其他的基本上跟大家在初级会计实务里面学习的内容是一样的，就不做过多的一个介绍，我们看一下大体的一个分录就可以了。那在这一个板块里面，我们首先要了解职工薪酬的内容，第二个要了解职工薪酬的确认和计量。那这一块的确认和计量是围绕着内容而展开的，包括短期薪酬、还有离职后福利、辞退福利以及其他长期职工薪酬等等一些内容。那里面呢，最重要的就是短期薪酬的部分。我们会讲述一般情况下的一个货币性的福利，还有非货币性福利。这里我们尤其要注意非货币性福利的一个核算问题。那接下来我们又会讲到短期的带薪缺勤，以及短期利润分享计划这样几个点。接下来我们会进入到第二节，第二节是借款费用。那这一块呢，对于中级会计实务的小伙伴来说呢，由于教材上的例题是非常大的一个篇幅，那学习起来呢，需要大家可能看完题，你要边动笔去计算一下，跟着这个题目的思路去走，否则的话，你很容易在做题的过程中去卡壳。那这一块，我们首先要了解到借款费用的范围，包括借款的利息以及折价溢价的摊销。那比如说我是去银行去借到长期借款，那长期借款产生的这个利息就是属于我们这里的借款费用，以及如果说你是发行这个债券，那债券也是一个长期负债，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很有可能你发行的价格和你的债券的票面是不一致的，那后期就会产生这个折价或溢价的一个摊销，那这个折溢价的摊销也是属于借款费用中的。那这个内容呢，我们其实主要是在前面金融资产、金融负债里面讲到金融负债的时候，学习到了应付债券这个账务处理。那我们其实知道，在摊销的过程中，你要借记财务费用，代记应付利息，然后中间摊销的这个呢，要么是借方，要么是贷方，你还要去做一个应付债券利息调整的一个科目，那这个是我们折溢价摊销的一个分录，我们要联系着前面第8章的内容一起来学习。另外，就还有辅助费用，因外币借款而发生的汇兑差额等等，那这些其实都是包含在借款费用中的。另外，我们还需要对它进行一个确认。确认借款费用的一个原则，其实我们主要关注的是在资本化期间的这一段时间，借款费用是否资本化的一个情况。那我们要了解整个的一个借款的原则，还要了解资本化的借款范围，什么是资本化的开始时间，什么时候停止？那中间如果说遇到什么样的情况要暂停资本化，那这个都是我们需要学到的内容。最后重点来了，就是它的计量问题。这个计量其实围绕着范围展开的，范围一共分成4项。那我们在具体计量的时候，其实把它分成3段来进行学习的。那第一个部分呢，就讲的是借款利息这一块。它没有着重去强调折溢价摊销的问题，我们主要讲的是借款利息这一块的一个区分，有专项借款，有一般借款。那专项借款一般来说，在这个资本化期间，它是应该全额的资本化的，但是它可能有闲置资金的一个产生，还可能就是有暂停资本化期间的这么一种特殊的情况。那这些情况我们要把它费用化。一般的借款费用，它的一个核算的原则又跟专门借款是不一样的，在借款利息核算这里呢，可以说是整个借款费用计量中最难的一个部分。那这个部分呢，我们会花1到2次课的时间给大家讲啊。那接下来呢，就会讲到这个辅助费用以及因外币借款发生的汇兑差额。那这两块呢，相对比较简单，我们一次课就可以搞定。那最后呢，我们会对整个章节再次进行一个总结。那这个是我们本章要讲的一个内容。接下来我们正式进入到第1节应付职工薪酬的学习。
那首先我们要了解一下职工薪酬的内容。首先，这一块我们一共分成四个部分，第一是短期薪酬，第二是离职后福利，第三是辞退福利，第四是其他长期职工福利。那一共应付职工薪酬主要讲述的就是这样四个板块，当然以短期薪酬为主。来看一下短期薪酬具体包含哪些内容，它一共包含8项内容，其实第八项是一个兜底的内容，大家可以不看，主要是看前面7项内容。第一个是跟工资有关系的，职工工资、奖金、津贴、补贴，我们其实可以把它统称为一个广义上的一个工资。那第二个是职工的福利费啊，包括四费一助，比如说这个费就是丧葬补助费，然后抚恤费、职工异地安家费、防暑降温费和生活困难补助，这些都是职工福利费的一个范畴，然后是工会经费和职工教育经费，它是3项经费里面的两个，连起来二和三就是我们在学习企业所得税的时候学到过的3项经费，它都是跟这个职工工资总额以它为基数去乘以一定的比例来计算所得税税前扣除的一个限额，那这个是3项经费它的一个涵盖。第四是医疗保险费、工伤保险费等社会保险费。那注意，这里只有两险，我们所说的养老保险还有失业保险，它没有在短期薪酬这个范畴，它是属于后面的离职后福利里面设定提存计划的内容。大家可以看到啊，这里是把养老保险和失业保险纳在这个部分的，所以我们要进行一个区分。前面两个保险呢，它是属于短期薪酬，而养老和失业它是属于离职后福利。那这个地方千万不要搞混淆了。接下来还有住房公积金，那四和五呢就并称为两险一金，这也是短期薪酬的内容。那第六个就是短期的带薪缺勤，包括我们经常要休的这个年休假、病假、婚假、产假、丧假、探亲假等，这些呢都是短期带薪缺勤的一个内容，都是在一个会计年度内完成的。那另外就是第七项短期利润分享计划啊，那这个都是短期薪酬的一些内容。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离职后福利。离职后福利指的是员工主动的离开这么一种情况啊，或者说到了法定的退休年龄，然后主动的离开。那这些都是员工主动的一些情形，它分成设定提存计划和设定受益计划。当然，中级会计实务这里呢，我们只讲设定提存计划。而如果说大家想要了解这个设定受益计划的，大家可以去看 CPA 的教材，那里面的话会涉及到大篇幅的讲设定受益计划的一些案例，那它涉及到2次折现，那这个概念上跟设定提存计划是有相当大的一个差别的。那怎么去区分呢？首先，设定提存计划我们都知道，正常的公司都是给员工上这个养老保险、失业保险的。那这两个保险它交完过后，在你离开这家公司去到别的公司，或者说等你老年退休的时候，这个公司还会继续负担相关的养老问题，还有或者是其他的一些问题吗？不会了，那这种情况就叫做设定提存计划。像独立的基金缴存完固定的费用过后，企业不会再承担进一步的支付义务，那这个是设定提存计划的一个核心内容。那除了这种情况，剩下的都叫做设定受益计划，因为这个企业不但要负责你现阶段的缴存，在未来如果说没有达到一个预定的理想的一个状态，你不能独自养老或者是怎么样的，他还会给你继续的支付那部分差价。使你达到最终的那种目的，那他还会有一个进一步支付的义务，所以这是设定受益计划啊，这个地方写错了啊，应该是设定受益计划的一个内容。那接下来第三个是辞退福利，辞退福利当然大家可以从这个词性上就能感受到是员工被动离开的一种情形。那企业在职工劳动合同到期之前解除与职工劳动关系，还有为鼓励职工自愿接受裁减而给予的职工的补偿，这些情况呢都是属于辞退福利。那整个辞退福利的核算呢，跟前面就不一样了。前面我们在核算的时候要去看这个员工他究竟服务于哪个岗位，服务于哪个部分，但辞退福利它一视同仁，都是走管理费用。那这一块呢，就跟前面有一个重大的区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的描述，公司支付的辞退福利不用按部门来进行分摊，直接计入到管理费用。那这就是我刚才说的那种情形。最后，其他长期职工福利，除了前三者之外的所有职工薪酬，包括长期的在带薪缺勤、长期的残疾福利、长期的利润分享计划等等，那这些都是纳入到第四个模块，其他长期职工福利来进行核算的。好，了解完职工薪酬的内容，我们再来看职工薪酬的确认和计量。首先是它的第一个部分，短期薪酬。
短期薪酬我们在前面给大家讲这个本章概述的时候有给大家提到，我们这一块主要是从货币性的短期薪酬和非货币性短期薪酬来进行介绍的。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货币性的短期薪酬部分，它包括计提，也包括一些发放的，但发放的这部分呢，我没有在这里重点给大家提出来，我们来着重看一下计提的部分，要切记成本、费用等相关科目。那常见的成本类型的科目，比如说在建工程啊，比如说这个制造费用，还有研发支出等等，那这些都是计入到成本科目的内容。那还有呢，计入到费用科目的主要是管理费用、销售费用这样一些，那这个我就没有给大家具体的列出来。然后代计应付职工薪酬、工资、职工福利费、社会保险费、住房公积金、工会经费、职工教育经费，那这些是我们计提的时候写的一个分录。那具体我们在交纳或者是发放工资的时候，我们是借记应付职工薪酬这一趴，然后代记银行存款，或者是代记其他应收款、应付款，然后再代记银行存款啊，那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在这里我们要注意一下啊，再次强调，养老和失业保险属于离职后福利，应付职工薪酬设定提存计划，用这个科目来核算这两个险种，它不再计入到应付职工薪酬社会保险费这个部分。接下来就是非货币性的短期薪酬。那这一块我们主要讲述的是非货币性福利，既包括教材上给大家举到例题的，也包括初级会计实务学到但是中级它没有涉及的部分，我们都给大家讲哈。那这一块我们首先来看，是以自产产品发放非货币性福利的一个账目处理。由于这里是以自产产品发放，如果说学过这个经济法里面的税法部分、增值税的这个部分呢，就知道自产产品发放非货币性福利是要视同销售。那在增值税上视同销售，也说我们在做这个账务处理的时候，我们要代记应交税费、应交增值税、销项税额。另外这一块呢，其实在所得税上它也是要视同销售的。来看一下具体的账务处理，借记成本、费用等相关的科目，代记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这块的金额应该是含税价格，相当于说你这个资产的产品拿出去市场上去卖掉，最终会收回来多少金额？那这个时候你计提的这个成本费用就应该是多少金额？接下来计提完了，我们在具体发放的时候，借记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它是一个含税价；代记主营业务收入；代记应交税费、应交增值税、销项税额。看到没有？这里是把它作为这个生产商品销售给自己的职工这样的一个情形，只是说这里我们没有收到这个银行存款，没有收到库存现金，而是去抵偿了前面的欠的这个债务，所以借方我们是放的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这样一个科目。然后做完确认收入这一步，我们还不要忘了，就是要去结转相应的成本，借记主营业务成本、代记库存商品。如果说这个存货计提过存货跌价准备的，你还要一并的去把跌价准备给转销掉。所以最终这个分录就可能是借记主营业务成本、借记存货跌价准备、代记库存商品。那接下来。再来看以外购商品发放非货币性福利的账户处理这一块，我们在具体账户处理的时候，首先是你要去外购一项商品，对不对？借记库存商品、借记有关的进项税额、代记银行存款。如果说你外购回来不知道这个东西要最终发放给职工的，那你可以就是先去进项抵扣，然后等到最后发放给职工的时候，你再做这个进项税额转出就可以了。那这一块我们是购进这一步就搞定了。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购进的这个商品计提相关的短期薪酬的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做？跟这边是一样的，借记成本、费用等科目，代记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那这里呢，我们两边是对应起来的。你用自产产品发放非货币性福利也是一个含税价，那这里你外购商品来发放非货币性福利。正常情况下也是一个含税价啊，当然也有特殊的一些情形，我在这里不再细说。那接下来你计提完了过后，最后发放的时候，借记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代记库存商品，做完这一步还没有完。如果不是劳保用品，是它以外的其他物品的，那这种情况下，你还要考虑进项税额的转出问题。所以这里我们要代记应交税费、应交增值税、进项税额转出，相当于这两部分合起来就是你外购商品的一个含税总价。它是这样来进行描述的。那这两块呢，我们可以注意到在具体的账务处理里面是有很大的不同的。左边以自产产品发放非货币性福利是要进行视同销售的，
我们不仅在所得税上视同销售，还要在增值税上也要视同销售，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是相当于去卖商品的这种账目处理啊。你要淡季主营业务收入，并且同时要减少相应的成本。那淡季主营业务同时，你还要考虑销项税额的一个确认。那这个是自产产品发放非货币性福利。另外，如果是外购商品来发放非货币性福利的，此时一般情况下啊。我们抵扣的进项税额是要做进项税额转出的，前面你可以去抵扣，那这个是两种账务处理截然不同的一个地方，希望大家注意。最后，请大家注意一下，企业向职工提供非货币性福利的时候，应当按照公允价值来进行计量，公允价值不能可靠取得的，可以采用成本来计量。一般情况下，中级会计实务遇到的题目里都会给到你公允价值的，所以这个大家不用担心。然后我们还要讲两种。非货币性的福利，一个是自有的资产无偿提供给相关的员工，一个是租赁的资产无偿提供给员工。首先来看自有资产无偿提供的情形，那这块我们仍然是要去计提职工薪酬，这在两种账务处理上呢是一样的，也是借记成本费用类科目，代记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那接下来我们在具体发放这个非货币性福利的时候就有区别了。如果是以自有资产无偿提供的，大家想一下，是本身如果没有无偿提供之前，你是需要正常去计提折旧的，而且正常计提折旧你是计入到相应的成本费用科目的，对不对？是不是这种情况？但现在有一个啊，有相应的员工去使用这部分资产，但是是无偿使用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叫增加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这样的一个科目，把原本的一个会计分录借记成本费用类科目代记累计折旧就拆分成两个分录。那具体我们来念一下啊，借成本费用类科目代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然后在具体发放的时候借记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代记累计折旧，是不是就相当于把那个完整的会计分录把它劈开，然后中间穿插一个应付职工薪酬这样的一个科目作为过渡来进行使用？那接下来讲完这一块，我们再来看租赁资产无偿提供的情形。这一块我们在租赁资产。确认相应的成本费用的时候，正常我们是做这样的会计分录，借记成本费用类型的科目，代记银行存款，是这样去做的。但现在由于我是租赁这个资产拿来给这个员工使用的，所以中间我就要加入应付职工薪酬这个科目，所以分录就变成了借记成本费用类科目，代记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等到发放的时候再借应付职工薪酬非货币性福利，代记银行存款。那这个代银行存款不是直接发放给员工手里了，而是你把这个钱给到把资产租给你的那一方啊，给到出租方了。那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整体的一个会计分录。接下来是短期带薪缺勤这一块，我们经常遇到有些。朋友就是很难理解这一块，那我们大体看一下，待会儿再举一个例子帮助大家去了解。首先这一块的带薪缺勤是分成累计带薪缺勤和非累计带薪缺勤的。那什么意思呢？累计带薪缺勤意思是今年我假如说是有5天年假，我只休了2天，是不是还剩下3天？那这个3天我可以结转到下个年度，下个年度我本来还有5天，对吧？五天加上我。今年没有休完的3天，是不是下个年度我可以休8天？那这个就叫做累计带薪缺勤。接下来是非累计带薪缺勤，它的意思就是你今年的这5天年假没有休完，那没有休完就今年就作废了，你不能够结转到下一年继续去使用，并且在你离职的时候也无权获得现金支付。那这种情况就叫做非累计的带薪缺勤。具体来看一下账务处理。首先来看第一种情况，第一种情况本期休息。那本期休息的话，其实是不用做额外的账务处理的。假如说你本年的年假有5天，你在本年度内全部把它休完了，那这种情况下，你休息的这5天不用做额外的账务处理，因为正常情况下，我们是不是通过前面的借记成本费用相关的科目，代记应付职工薪酬工资，就已经把这5天给涵盖进去了？所以这5天你不需要做额外的账务处理，就是这个意思。那接下来第二种情况，才是我们真正要谈的。累计带薪缺勤的一个结算的问题。假如说本年你该休息5天，但是你只休息了3天，或者是只休息了2天，那是不是还剩下3天？还剩下3天，你要在次年去休息它。但是你在次年休息的这3天的一个权利是什么时候赋予你的呢？是今年你为这家公司提供了劳务，才赋予你可以延迟到明年多休3天这样的一个情形。所以，按照权责发生制来说，企业应当把你本年没有休息的这3天的工资
确认为相应的费用或者是相应的成本。那这是我们当年的一个会计处理，此时借记管理费用等相关的科目，代记应付职工薪酬、带薪缺勤、短期带薪缺勤、累计带薪缺勤。那这个是当年的一个分录，核算的就是你没有休息的这三天的工资。假如说你一天的工资是100块钱，有三天那就是300块钱，这个是我们在你没有休息的当年应当确认的费用或者是成本。那接下来在次年你要进行休假了，你原本只有5天的年假，但现在你增加了3天。那这个增加的三天是怎么进行账务处理的？我们来看一下啊。正常情况下，如果说你在1月份你就补休头年的这个3天，那在1月份的当期，你真正计提的工资就应该扣除这3天。比如说你1月份要上班30天，现在我就按扣除这3天过后27天来乘以100块钱，计提1月份的工资。然后计提完了过后，你发放的工资其实是一分钱都没有扣你的，对吧？因为这个是带薪缺勤嘛，他不可能扣你钱。那怎么体现最终是把30天的工资都发给你了呢？我们不要忘了，头一年你还做了这样的一笔分录，是不是贷方有一个300块钱是没有发给你的？那这里我们在具体发放的时候就要借记应付职工薪酬工资，这里有2700，然后还有一部分就是带薪缺勤、短期带薪缺勤、累计带薪缺勤里面的，一共有300，所以加起来是不是刚好还是跟你没有休假正常满打满算上完一整个月的班的工资是一模一样的？那这种情况就是我们次年的一个账务处理，这是累计带薪缺勤的2种情况。接下来非累计的带薪缺勤这一块呢，跟我们当期已经把这个累计带薪缺勤休完的这种情况是一样的，都是不用做额外的账务处理的。那这个是短期带薪缺勤的内容。好，我们接下来看一道计算题。乙公司共有1000名职工，从2020年1月1号起，该公司实行累计带薪缺勤制度。该制度规定，每名职工每年可享受5个工作日的带薪年休假，未使用年休假的可以向后结转1个日历年度超过1年未使用的权利作废，不能在职工离开公司时获得现金支付。职工休年假是以后进先出为基础，即首先从当年可享受的权利中扣除，再从上年结转的带薪年休假余额中扣除。职工离开公司时，公司对职工未使用的累计带薪年休假不再支付现金。2020年12月31号，每名职工当年未使用带薪年休假为2天，根据过去的经验并预期该经验将继续适用，乙公司预计2021年有950名职工将享受不超过5天的带薪年休假。也就是说，在2021年这一年呢，只有950名的人啊，有950名的人，他只享受当年的这个规定的5天年休假，他不会使用到上年的情况。那剩余的50名职工，每人将平均享受6天半年休假，也就是说，只有这50名才会涉及到额外休假。那除了休完本年的5天年休假，他还会使用到上年余留下来的1.5天年休假。所以，我们真正要确认的这个年休假累计带薪的这个金额应该是这1.5天，那一共有多少人呢？1.5乘以50个人，一共有这2个数相乘，也就是75天的年休假，我们需要在2020年进行核算。那这个我们又来找每天的工资是多少？他说，假定这50名职工全部为总部各部门经理，该公司平均每名职工每个工作日工资为300元，那找到了日薪。我用累计的天数乘以日薪300，是不是就可以算出累计带薪缺勤的一个金额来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在提供服务当年，也就是2020年就要做这笔会计分录，借记管理费用22500，代记应付职工薪酬，累计带薪缺勤22500。那这个计算就是我刚才的这个式子，1.5乘以50再乘以300。那这个是有关于累计带薪缺勤的一个账务处理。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短期利润分享计划。短期利润分享计划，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有关要点。确认相关的应付职工薪酬并计入当期损益或者是相关资产成本的一个条件有这样几个。首先，企业因过去的事项导致现在具有支付职工薪酬的法定义务或推定义务的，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因利润分享计划所产生的应付职工薪酬义务能够可靠估计，这个不就是负债的确认条件吗？过去发生的事项导致现在我产生现实义务，然后未来支付
可能会导致这个经济利益的流出，并且呢，满足这三个条件过后，我还要满足这个金额要能可靠计量，这个时候我才能确认一项负债，那它是负债的一个计量的前提。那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情况叫做视为义务金额能够可靠计量。首先是在财务报告批准报出之前，企业已确定应支付的薪酬金额，我已经知道要支付多少金额，那这个是金额能够可靠估计的情形之一。第二个是该利润分享计划的正式条款中包括确定薪酬金额的一个方式，那只有包括这种方式，你才方便依据这种方式去计算出具体的金额来。第三是过去的惯例为企业确定推定义务金额提供了明显的证据，比如说过去产生了多少利润，然后我是按照100%进行这个计提和发放的，那我现在也可能说按照参考以前的这个惯例来进行，所以这个过去的惯例提供了明显的证据。那只要是这三种情况之一的，都叫做义务的金额能够可靠估计。这里需要注意一点，就是企业根据经营业绩或职工贡献等情况提取的奖金，属于奖金计划，应该比照短期利润分享计划来进行处理。相关的账务处理是借记管理费用等相关科目，待记应付职工薪酬利润分享计划。那我们来看一道教材上的例题：甲公司于2015年年初制定和实施一项短期利润分享计划，以对公司管理层进行激励。该计划规定，公司全年的净利润指标是1000万元。如果说在公司管理层的努力下，完成净利润超过1000万元的，公司管理层将可以分享超过1000万净利润的部分的10%作为额外的报酬。假定2015年12月31号，甲公司全年实现完成净利润1500万元，那超过1000万多少呢？超过了500万。那这个500万我就需要去乘以10%作为短期利润分享计划。那具体的公式在这里啊，式子在这里，我不再带着大家去计算。那最后我们要做的会计分录就是借记管理费用50万元，代记应付职工薪酬利润分享计划50万元。最后我们会讲到离职后福利、辞退福利以及其他长期职工福利。首先来看一下离职后福利。离职后福利，我们中级会计实务讲到的只有这个设定提存计划，设定受益计划是没有讲到的。那这一块我们在具体账务处理的时候，借记成本费用相关科目，代记应付职工薪酬设定提存计划。那这一块呢，我们可以了解到的主要是养老和失业保险它的账务处理。第三，辞退福利，企业不能单方面撤回应解除劳动关系计划或裁减建议所提供的辞退福利。由于被辞退的职工不再为企业带来经济利益，因此对于辞退福利，应当于辞退计划满足负债确认条件的当期一次性计入费用，不计入资产成本。这在前面我们也给大家讲到过了，这一块的账务处理呢，我们是借记管理费用、代记应付职工薪酬、辞退福利这样去做的。那讲完这一块呢，我们还要给大家提醒一下，就是有一种情况是内部退休，内退，也就是说他没有达到这个正式退休年龄，由于一些其他的因素要求这个员工提前退离这个岗位。那这种情况下，我们在办理内退到正式退休这段时间呢，是按照辞退福利的相关情况来进行账务处理的。直到正式退休过后，那我们再按照离职后福利来进行账务处理。那这个呢，给大家稍稍补充一点。最后是其他长期职工福利，这个在我们前面已经给大家讲过相关的定义了，在这里就不再多说。接下来来看几道题目。首先是一道多选题，下列各项中企业应作为短期薪酬进行会计处理的是：A. 由企业负担的职工医疗保险费，这个是正确的；B. 向职工发放高温补贴，这属于福利相关的部分；C. 由企业负担的职工住房公积金，这个也是两险一金的部分。最后向职工发放的工资，哎，四个选项都是属于短期薪酬的部分，所以全选。再来看一道单选题，2019年1月1号，甲公司实施对管理层的一项奖金计划。该计划规定，如果甲公司2019年度实现净利润超过2000万元，超过的部分20%作为奖金发放给管理层。2019年度甲公司实现净利润2500万元。甲公司实施该奖金计划影响财务报表项目的是，那这个属于我们前面讲到的短期利润分享计划。由于这个短期利润分享计划呢，主要针对的是什么？管理层。所以这块我们在进行核算的时候是借记管理费用、代记应付职工薪酬、短期利润分享计划，对不对？所以它影响财务报表项目的应该是管理费用，所以答案是 B。再来看最后一道单选题。甲公司系增值税一般纳税人，
适用的增值税税率是13%。二某2019年4月5号，甲公司将自产的300件 K 产品作为福利发放给职工，该批产品的单位成本是400元每件，公允价值和计税价格均为600元每件。不考虑其他因素，甲公司应计入应付职工薪酬金额的是多少万元？那这种情况下，一看就是自产产品发放，非货币型福利这种情况，那我们应当去视同销售。这里我们问到的是计入应付职工薪酬的金额，它就应该是一个按公允价值算出来的含税价格。那公允价值它都告诉你了，是600元每件。我们还要找到含税价格。那含税的部分，它知道增值税税率是13%，所以用600去乘以1+13%，就得到了单件商品的一个含税价格。然后再去乘以件数300件，是不是就知道了这笔应付职工薪酬的金额应该是多少？那这个算下来，答案是203,400，也就是20.34万元。答案选 D。那接着呢，我们换一种问法，还是这道题，我们问一下，如果说不考虑其他因素，影响甲公司当年利润总额或者是营业利润的金额是多少万元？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注意了，全部的分录应该是借记某个成本费用，然后代记应付职工薪酬这个20.34万元，然后在具体的发放的时候，借记应付职工薪酬20.34，然后代记主营业务收入20万元，代记应交税费、应交增值税、销项税额3400万元，然后再同时去结转相应的成本，借记主营业务成本，然后代记库存商品，是这样进行账务处理的。那这个账务处理里面呢，有两个影响当期损益的科目，一个是主营业务收入，一个是主营业务成本。主营业务收入是不含税的价格，600乘以300，这是收入的部分。然后主营业务成本呢，我们就按照这个成本来进行结转了，400元每件乘以300元，300件，那这两个相减就得到影响当期损益的一个金额，应该是这个的差额，那具体呢就不再计算了。好的，讲到这里就意味着我们的第一节应付职工薪酬的内容全部讲述给大家了，感谢大家的收听，我们下一讲再见。关注我们不迷路，欢迎点赞、评论、转发支持。